家好，我是麦奇喵。这期视频跟大家分享这款简单的泡芙花的钩织，我们可以用它来做发夹、胸针和织物装饰。我用的是 3.0 毫米的钩针和4股牛奶棉。接下来我们先钩织花蕊的部分。首先我们锁针起针，接下来钩织四针锁针，在倒数第一针锁针的针目钩织一针引拔针，继续钩织一针锁针作为起立针。接下来我们在锁针的线圈中开始钩织短针，一共钩织12针短针。第一圈钩织好之后，略微拉紧线圈，在第一针短针的针目钩织一针引拔针，继续钩织一针锁针，断线将多余的线头隐藏。接下来将钩针插入锁针之前的一个针目，钩出毛线，继续钩织三针锁针，在同一个针目继续钩织两针未完成的中长针，钩出的毛线要与起立针平齐。继续在下一个针目钩织三针未完成的中长针，钩针绕线，先拖出钩针上前10个线圈，钩针再次绕线，拖出钩针上的后2个线圈，这样就钩织完成了一针枣形针。继续钩织一针锁针，在下一个针目钩织一针引拔针，这样就完成了小花的一片花瓣。接下来按照同样的方法重复编织。6片花瓣钩织好之后，在最后一针短针的针目钩织一针引拔针，继续在第一针枣形针的针目钩织一针引拔针，最后断线将多余的线头隐藏。
这样我们的泡芙花就钩织完成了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见。